嗓子又开始痒了吧？最近真的是身边一半以上的人都在感冒，尤其是甲流又开始流行一波。这一次很多人的第一反应不是发烧，而是嗓子突然像被烟呛了一样，干痒想咳又咳不出来，甚至晚上睡觉会被痒醒。如果你最近也这样，那要认真听一下。这一波甲流的特点很明显，起病特别快，上午还好好的，下午就开始不舒服。第一天多是嗓子痒、咳、乏力，第二天开始鼻塞发冷，浑身酸痛，有些人会烧到高温，但更多人是低烧或不发烧，只是嗓子特别难受。现在外面天气冷，人又扎堆，办公室、学校、地铁都在互相传，很多人以为只是普通感冒，结果一测是甲流，甚至有人连续2次感染。好消息是，现在甲流是有药的，及时吃药恢复会快很多。正规医院都有明确的用药方案，关键是越早越好，不要拖。同时，今年的流感疫苗也能打，尤其是孩子、老人、身体弱的人，打了之后，即使感染，症状也会轻很多，恢复也会更快。但你要知道的是，这波嗓子痒不是单纯的上火，而是病毒刺激你咽喉的黏膜，导致敏感、干痒、想咳，越咳越痒，越痒越咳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我先讲嗓子为什么这么容易出问题。天气冷，空气干，黏膜像一道保护墙，但干燥会让这层保护墙变薄，病毒就更容易进去。很多人现在白天干咳，晚上咳得更厉害，其实不是加重了，而是夜里空气更冷，湿度更低，你的气道更容易被触发。想让嗓子快点好，真正有效的是3件事，不是含片，不是猛喝热水，而是把嗓子的保护膜补回来，让它不再那么敏感。第一件事是补湿，但不是喝冷水，也不是猛灌热水，要用润而不腻的方式，比如一杯温的雪梨水，或者一碗清淡的枇杷汤，喝下去不会刺激，也不会越喝越干，就是那种润润的感觉。第二件事是补气，别以为只是嗓子的问题，这波感冒大部分人都特别累，走几步就喘上楼更难受，因为病毒消耗你的能量特别快，气一虚，抵抗力就掉下去。可以喝一点温暖的鸡汤，也可以用大枣、生姜、枸杞煮一杯水，不用多复杂，重点是补身体的能量。你会发现喝完以后身体暖了，嗓子也会舒服一点。第3件事是休息。你可能以为自己没发烧就不算严重，但这波甲流最怕的就是拖，越熬夜越好不了，越讲话越咳个不停。如果你要快速恢复，最关键的是少说话，不要硬撑着录音开会，嗓子用力讲话，给声带一点真正的休息时间。还有一点很重要，如果你出现这些情况，要立刻去医院。连续高烧不退，喘不上气，胸口疼，特别严重的咳嗽影响睡眠，这些都可能是并发症的信号。现在外面天气越来越冷，感冒的人还会继续多，尤其是孩子家里有老人，或者自己抵抗力不太好的，最好提前做好预防，保持室内湿度，别让空气干到像沙漠一样。外出要戴好口罩，人多封闭的地方尽量减少停留时间，回家洗手换衣服。如果你最近一直觉得嗓子不对劲，不是上火，不是吃辣，
就是这波病毒刺激了你的咽喉，你越早处理，就越不容易拖成1周2周都不好。很多人问我现在到底要不要打流感疫苗，答案是能打就打，真的能明显减轻症状，尤其是家里有小孩或老人。今年流感强度比上一波更早更猛，提前防护比什么都重要。照顾好嗓子，就是照顾好你整个冬天的健康。最近嗓子难受的朋友，把这段听完，你会恢复的比别人快很多。